过年的时候拿出来养的4只文鸟和2只牡丹，给大家看看。这差不多1个月了，4个文鸟会飞了，牡丹还不行啊。刚刚给它们喂饱了，抓上来晒晒太阳，再让它们4兄弟好好玩一玩。明天就要分开1只了哟。以后到了新家可得照顾好自己哦。当然，剩下这3只感兴趣的也可以找我，都是林天收养的，特别亲人。现在在断奶学吃了。啾啾，刚刚吃饱又开始叫了，看这吃的，所有上都爆出来了。都会飞了，但是它们不会乱飞，特别乖。我都连续拿上来玩了好几天了，都是围绕着我跑呀，从来不会乱飞。上来。有时候这个小鸟配对啊，就真说不准啊。就拿我这一对文鸟来说吧，公的是灰的，母的是白的。照理说出4个，最少有1个白的嘛，结果4只全是灰的。只能说公鸟的基因太强大了，包括这2只牡丹在内，这2个就更搞笑了，没有1只的颜色和鸟爸鸟妈沾边的。改天我单独把它们2个拿去对比一下，瞧着太阳晒的。很多人都问我为什么这么喜欢喂小鸟，喏，这一刻不就答案来了吗？当它们一排排的乖乖的站在手上的时候，心里那种感觉啊，有点说不出来哟。打点水，给它们洗个澡。今天太阳还蛮大的，毕竟明天鱼只要去新家了，还是要稍微洗一下哦，别脏不拉几的跑过去了。过来。